一个是知名影星，另一个是佛系爱豆。原本八竿子都打不到一起的人物，却因为论坛一个拉郎配的帖子，竟莫名其妙的被凑到一起，而且居然还爆火了。如果有人问我，有一个素未谋面的互联网老公是种怎样的体验，对此我只能表示谢邀，因为我和对方真不认识。然而我俩的 CP 超话却高居前十，在 CP 粉的眼里，我和万初空从相识相知已经进展到相恋，更有甚者认为我俩连仪式都举行完了。咱就说这也太离谱了吧，明明我们在现实中毫无交集，甚至我俩至今为止还完全没有同框过。不过硬要说的话，也不是完全没有交集，因为初中的时候我单方面的见过万初空，但也只是擦肩而过，然后就没有然后了。本想着拉郎 CP 的热度都长久不了，然而半年时间过去了，这群人却越来越疯魔了，磕的方向和种类也是越来越奇怪，所以他们到底在磕什么呀？拜托你们清醒一点啊，这 CP 它首先压根不存在啊。当然这也只是我的无能狂怒，并不能改变什么。经纪人此刻敲响我的房间，表示该我上场表演了。见状我只好放下手机，迎来我的爱豆首秀。台下粉丝热情高昂，这时我注意到台下有人举着我的粉丝灯牌，当我定睛一看，竟然是我和万初空的 CP 粉。谁能告诉我，一对正主都在期待他糊的 CP， 怎么还有人盼着他们俩见面啊？希望各路神仙保佑，这辈子都不要让我有机会遇到万初空。在演出结束过后，经纪人给所有人放了两天假，这对于本就喜欢宅的我简直不要太友好。于是上午一个人在家看电影，到了下午开始云吸猫猫。虽然我的工作不合适养猫，但能这样虚空撸猫也很满足。就在这时，发小打来电话，说明晚有个聚会，让我一起出来玩。结果还没等我拒绝，那边就将电话挂断。虽说心里一万个不想去，但身为偶像，我还是按照约定来到了庭云酒店。看着桌上满目琳琅的美食，我嘴角的口水也是不自觉地流了下来。但考虑到自己的偶像包袱，只能强忍内心的冲动。刚好这时看到发小带着他妹妹走了过来，来得正好，我立马试探性地问他们：“你们吃蛋糕吗？”心里想的却是，他们要吃的话，我就跟着一起吃。结果人家根本就没打算吃，而我也被蜂拥而至的粉丝拽到一旁。此刻只剩发小和他妹妹在大厅，妹子这时担忧地看向他：“哥，这次你匡奇季来聚会，有和他说万初空可能也会来吗？”发小则是十分自信地表示：“嗨，回回说他可能来，但他真的来过吗？”结果这时只见万初空和他的好友刚好走了进来，发小瞬间啪啪打脸：“有一个素未谋面的互联网老公是种怎样的体验？”本人表示这简直就是离离原上谱。对此我也是祈祷各路神仙保佑，这辈子都不要让我有机会遇到万初空。结果万万没想到的是，我竟然隔天就在星球偶遇了那位互联网老公。说好的神仙保佑的呢？算了，还是把我给埋了吧。说来也巧，就在一个小时前，向来从不爱出门的万初空今天竟然奇迹般约上了自己的好友陈胜航一起去参加今晚的庭云聚会。好友显然有些许惊讶，但又怕他中途逃跑，也是再三叮嘱。然而万初空的心思却全然不在这边，因为此刻他的母亲正给他打来电话。好友陈胜航听着后面不是很耐烦的沟通，心中也是猜出了大概，于是提议心情不好就去酒吧喝酒。但万初空表示自己就是想出来透透气，见状陈胜航也明白多说无益，于是故意转移话题道：“今天的场子你家那位也在，说不定你俩还能碰见。”果然此话一出，顿时引起了万初空的兴趣。好友这时也是半开玩笑的回应道：“就是那个奇迹啊。”听罢，万初空的情绪瞬间被带动起来：“你再说一遍试试。”另一边，经过我的一番寒暄过后，终于是将粉丝打发走。结果还没等我喘口气的机会，这边发小就告诉我陈胜航刚来了。我此刻并没有意会他的意思，所以呢，只见发小将手攀向一旁：“所以万初空也来了。”哇，这颜值也太哇塞了吧。话说真人比镜头里的好看多了，但下一秒我就立马意识到事情的不对劲。哎，怎么就碰上了？不行，我得赶紧溜。谁知道往往怕什么来什么，我竟然和万初空隔空对视了。发小这时也是上前怂恿我，反正都遇上了，刚好去认识一下。于是我就在这种极度惊恐下被发小拉了过去。事到如今，退是不可能退了，只能硬着头皮上了。发小这时竟然主动帮我介绍起来：“这位是奇迹，你应该认识吧。”而我此刻已经紧张到说不出话来，真的是他。记得小时候唯一一次翘课就是去看他的电影，他的成名作《蝉石》我真的很喜欢，要是没有拉郎 CP 的事，说不定我还能和他聊聊风花雪月，谈谈人情世故。但是现在我只想找个角落逃命了。相比较我而言，万初空倒是显得从容淡定，我也是磕磕巴巴地介绍着自己。但谁知万初空却说道：“其实你不用自我介绍的，我见过你。”哎，是初中吗？那确实。谁料万初空这时却笑着说道：“你和我有个超话，我在超话里面见过你。苍天啊，请把我埋了吧。”有些人明明从未在一起过，却在网上整整好了半年，有些人就仅仅只是站在一起，在人群中那就是妥妥的焦点。不得不说，出其不意简直就是氛围感的神。原本社恐小爱豆只想远远躲着，无料却猝不及防的和对方碰面了。事到如今只好硬着头皮上了。虽然万初空说他在超话里看过我，但我还是准备正式的介绍下自己。怎料万初空的开场白竟然更加隆重，空气中此刻弥漫着一股尴尬的气息。这时我注意到我俩的手竟然还不自觉地握在一起了，于是我连忙将手抽出。嗨，握了这么久手心都出汗了。万初空却表现得十分淡定：“不用那么紧张，我开玩笑的，放轻松点，我们其实算同龄，你还是我的前辈呢。”是啊，明明是同龄人，他却表现得这么得体稳重，真厉害啊。然而万初空此刻就一言不发地看着我，这给我搞得一时间完全不知道说什么了。
这时万初通提议要不要换个安静的地方聊天，殊不知现在的我只想回家找妈妈，但毕竟人家也是开口邀约了，于是我打算和我的发小说一声，结果却发现我身后早已空无一人，太不过意思了，居然把我一个人留在这儿。结果这时我扭头发现万初空也和朋友道别去了，当打完招呼后我俩也是准备共同离开，不出意外当我俩走到一起时，瞬间成为人们口中议论的焦点，出其不意简直就是氛围感的神。当电梯门合上的那一刻，我则站在那里默不作声，万初空此刻看着我的身影，近距离看到他似乎就能明白网上所说的易碎感是什么。他很瘦，肩背也很薄，虽说圈子里有太多好看的人，但他有点不太一样，甚至就连工作人员都在磕我和他的 CP， 而且在其他人口中他似乎还是个很爱玩的人。当然以上均为万初空的假想画面罢了。当电梯到达一楼后，我这才发现万初空竟然在一直盯着我看，这让我一时间也是不知如何是好。然而万初空却摆出一个绅士的手势，你先走，虽说有些莫名其妙，但我还是静静走出电梯。万初空就这样默默地看着我的背影，爱玩的人会这么容易害羞吗？当到了外面后，万初空便以有事为由率先开溜，这也太棒了吧，刚好我也要回家。那你打算怎么走？当然是坐地铁啊，身为公众人物居然要坐地铁回家。可下一秒想到之前的热搜话题，随后也就释然了。我叫了助理开车来，和我一起吧，捎你一程。这恐到底应该如何破冰？宝宝不要怕，贴心老公会主动找话题的。话说小爱豆见面第一天就上了人家的车，这样子真的好吗？此刻我的互联网老公竟然主动邀请我上他的车，虽说我对这种级别的帅哥是完全没有抵抗力，但为了表现的矜持点还是摇头说着不要。但万初空却执意要我上车，刚好这时他的车也到了，没办法再拒绝就真的不礼貌了，于是我选择答应他。但社恐的我刚进车内就有点后悔了，司机此刻看到车内的人后也是十分的惊讶，什么情况，我 CP 现场发糖了？但万初空此刻却递给他一个眼色让他自行体会，然而司机却没有领悟其中要领，一上车就开始对我问东问西，并且打算要给我的亲笔签名。万初空终于面露一丝不悦，好好开你的车。司机被这强大的气场瞬间镇住，接着万初空便转头看向我，你去哪儿？先送你吧。啊，谢谢，我家住在西河小区。西河小区，这不是我妈住的那个小区吗？司机听罢连忙搭话，那我们目的地一样，刚好顺路。我连忙解释说我住在西门，应该不顺路，毕竟西河小区西门的公寓和东门的别墅区有着天壤之别。万初空看着坐立不安的我，你这是害怕我？闻言我疯狂摇晃自己的小脑袋瓜，怎么办，和不太熟的人尬聊真的很可怕。接着我又将目光偷偷瞄向他，他不会生气了吧？咦，他身上沾的是猫毛，那个你家养猫吗？万初空拍了拍身上的毛发，对啊，你家也养吗？接着我尴尬的回应道，没有，因为没什么时间。接着对方也简单的回应了一句，然后就没有然后了。此刻空气中可谓是充斥着尴尬的气息，苍天啊，我到底是什么话题终结者体质啊？怎么办，是不是该想想别的话题？可是说什么才不会尴尬呢？正在我万分纠结的时刻，只见万初空将胳膊伸了过来，你看猫挠的，哇，他居然会主动找话题，我也是连忙凑近查看，那一定很痛吧？还行，挠完就跑了，理直气壮的也不心虚，对此我也是来了兴致，那他应该有事后补偿吧，比如突然跑过来蹭蹭你什么的。万初空沉思片刻，好像是有，哈哈，我就知道猫猫那么可爱，这家伙真的和我同龄吗？在这个圈子里还会露出这种带点傻气的笑容。而我此刻看向万初空，貌似他好像比想象中要好相处多，也许我们能成为朋友也说不定。对了，你是20系出道的吧？万初空笑着表示，论辈分的话我还是他的前辈。没有啊，我比你出道晚很多，你小时候就……这时万初空似乎想到什么，以前那些都不作数，这我自然不理解。咦，为什么？你当时演的蚕食真的很好啊。听到这里，只见他直接将头扭向一边，便不再理会我。他怎么就不高兴了？我是不是又说错话了？初空心机 boy 用猫猫诱惑奇迹，对此奇迹又该如何应对呢？原来看似风光无限的万初空竟然也有一段不为人知的过往。万初空在8岁时出演了蚕食，出道即成名，本应拥有美好的未来，却因为父亲赌博欠债被当成摇钱树疯狂接戏，父亲赌输了就喝酒，喝醉了就会打他，直到万初空终于能够反抗的那天，他便放弃了自己热爱的表演，一度退出了娱乐圈。至此蚕食和阴山这个名字也成为了一段不能提的历史。但这件事我是并不知情的，所以当看见万初空的表情后，我还以为是不是自己又说错什么话了。万初空看了看一脸无辜且面露呆萌的我，想着这么单纯的我应该也不是故意提起的，于是便在心里默默的原谅了。刚好这时他的手机响起，原来是一直纠缠他的时下人。万初空直接将电话挂断，并且问了我一个莫名其妙的问题，你们做偶像的是不是真的不能谈恋爱？好家伙，我这是知道了什么不得了的八卦吗？你这是和谁谈恋爱了吗？万初空表示自己只是好奇，随口问问罢了，这当然是不可以谈了。但万初空这时却说，那万一谈了呢？他为什么这么执着这个问题？如果谈的话就要自己承担一切后果呗。似乎是听到了自己满意的答案，万初空也是对我说一句谢谢，这属实给我整会了，谢我干什么？但万初空只是对着我笑并未讲话。这时司机告诉我目的地到了，见状我只好准备下车，万初空却提议要不要加个微信，这我当然巴不得同意。在万初空看到我的微信头像和昵称后，你就这么喜欢猫？当然了，猫猫是我的最爱了。这边和万初空道别后，我便回到自己的小窝，想着是否要给万初空发个微信道谢，思来想去还是一咬牙发了出去。但一个小时后，手机里依旧杳无音讯。嗨，睡觉吧，如果他想回我
会给我发消息的。然而生活还在继续，今天我在摄影棚内拍摄了全新的写真，效果也是出奇的好，竟然一次就过了。当回到休息室后，我长舒一口气，话说这几天行程太满了，都没时间看猫猫视频了。正在这时，两天没回微信的万母突然发来消息，只见万初空竟然将他家的猫猫拍照发了过来。哇，他居然能同时照顾这么多的猫猫脸。接着我的脑海里竟然浮现出一些奇奇怪怪的话。等等，我在想什么呀？当即被万初空用猫猫诱惑奇迹，结果心思单纯的小奇迹瞬间沦陷。猫猫真可爱，要是每天都能看到这么可爱的猫猫就好了。此刻我在手机上疯狂打字，试图骗取更多猫猫照片。正在这时，舞团里的一名队员凑到我身前，神秘兮兮地说道，我跟你说，你塌房了。啊，塌房？塌什么房？猫猫才不会塌房，你老公演新剧了你知道吧？这个新剧搭的女主角就是和咱们同台过的女团成员石夏蕊，然后还不忘给我看了看他俩的剧组合影。但貌似这图好模糊，队员此刻拍了拍我的肩膀安慰道，不用担心，双方粉丝都在使劲澄清呢。殊不知我压根就没担心过。但我记得之前万初空问过我，如果做偶像的话是不是不能谈恋爱，原来他是在和这个女生谈恋爱啊。难道我知道了什么不得了的秘密？但不管怎么说，这些应该和我都没多大关系吧。这时傅霜将手机拿到我面前，谁说的，自从万初空和石夏蕊这绯闻爆了以后，你们出其不意 CP 粉可就不干了，奋发图强洗广场了。更有甚者浑水摸鱼，把万初空新剧预告里的女主 AI 换头换成了你，因此引发了更大的骂战。我看着底下的评论，我的心情也是五味杂陈。这时导演把傅霜叫去补拍一条单人海报，于是休息室里再次只剩下我孤零零一个人。看着还没有给万初空发出去的一大串消息，我选择一一将其删除，还是保持点距离比较好吧。自从那天过后，我再没跟万初空发过消息，每天都忙于演出和拍摄。在其中一次采访环节中，大家被问到自己私底下和哪位队员关系最要好，对于这种问题，公司早就培训过，大家只要按照这个顺序说，就基本不会出错，而且还能发发糖，前面都很正常。结果到了傅霜那，由于走神导致自己说错，然后顺序就全乱了。没办法，为了救场，我决定临时发挥，把大家落下的人名都报了出来。本以为全员都点到了，应该就没问题了。然而往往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没想到因为我的临时救场又被骂上了热搜，而且还被和解训了。唉，明天难得放假，还是出去散散心吧。然而对于社恐新人的散心就等于逛家门口的超市，出来散心的感觉就是舒畅。咦，那是万初空他为什么会在这儿呢？想起来了，原来他也住在这个小区，要不要过去打个招呼？这时我发现万初空竟然也喜欢吃零食，没想到我俩还是相同爱好。当万初空零食囤的差不多后，结果一个扭头竟不小心发现躲在角落的我。算了，还是去打个招呼吧，要不然就不太礼貌了。好巧啊，你也在这儿啊。只见万初空却丝毫没有反应，而是选择向我身边凑了凑。你是奇迹？初空对奇迹简直不要太宠溺，奇迹小可爱在他眼中仿佛就是个宝宝。眼见气氛逐渐变得有些暧昧，只见另一位宝宝突然乱入，打破了这微妙的氛围。好家伙，小朋友你谁啊？不会是走错片场了吧？这边由于我换了便装，导致万初空一度没敢上前认我。你是奇迹？见状我只好摘掉鸭舌帽，对，稍微变了下妆。而万初空此刻的关注点却在我的眼镜上，只见他伸手摘掉我的眼镜。看你网上的照片都会戴美瞳，我以为这次你也戴了呢。在这样近距离的观察下，导致我更加紧张了。万初空又在此刻体贴的将我眼镜戴了回去。话说你都不变装的，不怕被拍到吗？万初空表示不会的，因为这里不允许拍照。哎，那我是不是也不用戴了？说罢便要摘掉我头顶的帽子，但却被万初空一把按住，然后温柔地对我说道，你还是戴着吧，我是演员，和你们不一样。此刻我仿佛感觉自己好像被当成小孩子看待。结果就在此刻，另一个小孩子突然乱入，接着还一把抱住万初空的大腿，举止还十分的亲密，小孩还和万初空很亲近，难道他们是父子？本以为只是和女爱豆谈恋爱，没想到儿子都有了。万初空看到我此刻的表情，也是不解的问道，怎么了？我则连忙慌张挥手，没有，没什么，我什么都不用说的。结果这时候小朋友开口说道，哥，这是你朋友吗？好家伙，原来是兄弟，这也太社死了吧。这时万初空却微微一笑，所以你刚刚在想什么？什么叫不会说出去？这我自然不能解释，连忙转移话题，没什么没什么，我们继续逛超市吧。万初空却在一旁静静的看着我，因为好奇网友为什么一定要把我和奇迹凑在一起，就把超话的帖子看了个大概，就连奇迹的生平事迹都记得差不多。但有意思的是，他却完全不了解我。想到这里，万初空耐心地对我说道，其实刚刚那个是我同母异父的弟弟，再过两个月就七岁，该上一年级了。咦，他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么详细？万初空笑着说道，这些在网上都能查到，你该不会不知道吧？啊，这我该知道吗？明明网上都有写，你却什么都不知道。我们不是 CP 吗？那你这给我整不会了。连忙找个借口就准备开溜，结果就在结账的时候再次偶遇到刚才的小弟弟。啊，是刚才见过的哥哥，我想起来了，我还在电视上见过你。
个是为了三只猫猫差点把自己搭进去的傻白甜秦俊，另一个则是无论什么事都会先给自己脑补一番的影帝万出空。两人明明只是互联网上拉郎配的 CP， 现实中原本毫无瓜葛，但当缘分的齿轮开始转动的那一刻，一切似乎又变得有迹可循。在不知不觉间，二人开启了一段双向奔赴的旅程。我不得不感慨命运的奇妙，自从我宴会那天遇到万出空后，以后不管我走到哪里似乎都能撞到他。这不，原本在超市散心的我今天再次偶遇到他，还顺便认识了他的弟弟，并且弟弟还声称在电视里见过我。没办法，既然被认出来了，我只好选择性的尬聊了几句。好在万出空及时出现，拯救了本就社恐的我。最令人不解的是，他弟弟竟然还知道我的名字。难道我们团的歌被幼儿园当作午睡催眠曲的传言是真的？这边将弟弟打发走后，万出空将一袋芥末味的薯片放到柜台，声称先一起结单会把钱转我。咦，芥末味薯片？难道因为听到我说喜欢吃芥末味的，特意折回去拿了一包？出了超市后，万出空打算将薯片钱转给我，这当然没那个必要了，一包薯片而已。这样啊，那谢谢了。对了，我前几天给你发了猫猫照片，你有看吗？提到猫猫，我顿时来了兴趣，看了，很可爱。我还回了消息。万出空这时翻了翻聊天记录，那应该是我漏看了，不好意思，在片场不怎么看手机，消息太多了。嗨，没关系的，我就猜到你应该在拍戏。万出空这时说道，对了，我跟保姆车来的，要不要送你？一想到昨天被骂上了热搜，我连忙表示自己不用了，然后转身更加迅速的跑路。万出空对此明显并不知情，我这是被嫌弃了？在车上的万出空看着我离去的背影，百思不得其解。这时一旁的弟弟突然开口道，哥，你刚刚有没有帮思颖姐姐要签名？陈思颖，万出空的外甥女，同样也是琪琪的狂热粉丝。思颖姐还说你是花心大萝卜，和琪琪哥哥关系好，又和石头姐姐关系好，是真的吗？听到这话，万出空似乎想到什么一般，难道他也信了那条绯闻，所以才对我避嫌的？这边当我到家后，只见万出空给我发来一条消息，原来是新的猫猫，但从猫猫的表情上来猜，貌似有点怕主人。万出空也是再次发来一张猫猫照片，有吗？我不觉得呀，猫猫明明就在怕，但我这么说会不会以后就不发猫猫照片给我？但良心，我的良心啊！这时万出空似乎想到什么一般，直接将工作室的辟谣声明发给你，原来他俩的恋情都是谣言啊。这么说以后不就可以正常和他做朋友了，然后还会有更多猫猫照片，简直太棒了。是闪闪发光的偶像，是被无数粉丝追捧的爱豆，仿佛有一种令人想要伸手触碰的魔法。很难想象，这竟然是出自万出空对奇迹的内心独白。真都假都，难道影帝万出空要沦陷了？在颁奖典礼的后台，不出意外我再次撞见万出空。话说最近我俩见面的频率有点高啊，但毕竟碍于舞团成员都在这里，我这次并未主动上去打招呼，而是选择与他擦肩而过。结果就在这时，万出空拍了下我的肩膀，好巧，又见面了。纳尼，万出空竟然开始主动和我搭话了，我此刻已经可以想象到后面成员吃瓜的表情了，但毕竟人家打招呼在先，我只好微笑回应。但万出空临走前的一句话彻底给我整不会了，好家伙，什么叫待会儿见？果不其然，在万出空走后，傅霜再也按耐不住自己的好奇心，连忙趴在我耳边轻声询问道，哥，你俩这是成了？见状我连忙反驳道，不要瞎说，我俩什么都没有，真的只是朋友而已。怕他们不相信，我又一本正经的补充道，爱豆是不能谈恋爱的。傅霜表示这话如果我拿着大喇叭说，估计今晚又有好多人来暗杀我。嗨，真的只是点头之交啊，见我态度如此诚恳，傅爽也不好再多说什么。结果下一秒，我的点头之交就来化妆间找我，这打脸要不要这么快？万出空说他这次来找我其实是想找我帮个忙，接下来有一部戏，角色是个明星，觉得我很适合，所以就想请我帮忙让他观摩一阵。可你不也是明星吗？跟我不一样，他是个很红的偶像，后来过气转行当了演员。大哥，少说点不吉利的话吧。这时万出空上前主动搂住我的腰，你的体态很好，背很薄，走路几乎没有声音，就像只猫猫一样，这举止也太亲密了吧。我连忙后撤几步，万出空此刻拿出手机，那可以给我你的电话号码吗？有需要我好打给你。我表示可以微信发给他。万出空这时笑着说道，好，那待会台上见，我会看你演出的。此刻来不及我多想，就已经轮到我上台表演了。而万出空就这样在舞台后面默默地看着我。原来舞台上的他是如此的耀眼，舞台上的他和私底下完全不同，他现在仿佛就是闪闪发光的偶像，是被无数粉丝追捧的爱豆，好像有一种想要令人伸手触碰的魔法。明明只是点头之交，每次却能及时出现，明明微信聊天不超过15句，下一秒却能让小可爱啪啪打脸。咱就说为什么琪琪宝贝每次准备洗白的时候都会被 CP 及时打脸，而且速度也是非常之快呢。这下估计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吧？不愧是影帝万出空，分分钟斩获此次年度最佳男演员的称号。在我演出结束后，我也是犹豫要不要发消息恭喜一下他，但他要是回了消息，我又该说什么？好纠结的说，不管了，还是先发了再说吧。发完后，我就紧盯着屏幕，生怕错过他的消息。但五分钟过去了，对面依旧是没有回复。从我进圈到现在能称得上朋友的，除了队友和同事，就只剩初中高中的同学了。像万出空这种喜好相同又住得近的同号，如果真能成为朋友好像也不错。等到了宜城酒店后，万出空终于回了消息，但他的语气总觉得有些冷淡。在万出空心里，我们真的已经是朋友了吗？心烦意乱的我索性平躺在床，他真是我见过最难懂的人了，但又睡不着，还是刷会手机再睡吧。
咦，这是万出空什么时候的采访？这时门外传来哐哐的敲门声。傅小双，你在里面吗？蹲了这么久，总算等到保安都走了。我去，私生饭都追到这里来了。这时傅双也被门外的动静吵醒，而我则是低声让他先别说话，然后我悄悄靠近门口，聆听外面的声音。只听外面私生饭正在诋毁我：傅小双，离奇迹远一点。他又查又糊，宝贝要擦亮眼睛，别被骗了。随着傅双的靠近，门外的对话渐渐被他听见。此刻傅双明显有些听不下去了，而我依然选择让他先镇定下来。直到门外没有动静后，我这才长舒一口气。傅双这时开口替我打抱不平：哥，你怎么都不生气的？刚刚的话真的很过分哎，你就是脾气太好才老是被欺负，那些人根本……说到这里，傅双突然发现我手机里正在播放万出空采访的画面。哥，你手机里在放什么啊？我说我不小心刷到的你信吗？我没有经常搜索他，我和他真的没什么。正说着呢，就见万出空发来一条消息，咱就说要不要这么巧啊。傅双则是秒懂，那你要不要先回你老公消息？我不打扰。这次万出空将他家的猫猫全部拍照发给我，分别是布偶、塔罗和七七，果然还是猫猫最可爱。傅双此刻一本正经地问我：你们进行到哪一步了？你放心和我说，我嘴很严的，我面无表情地表示道：微信聊天不超过15句的地步，每天？那确实有点少。错，是总共不超过15句。见傅双不信，我直接举起手机：你看，我俩真的不熟，不信你自己数。结果就在这时，万出空打来语音：好家伙，这是什么情况？世界都以为奇迹宝宝和万出空谈恋爱，但殊不知他俩明明才刚认识。家人们，谁懂啊？这造谣的也太真了吧。看来这是一时半会儿是解释不清了。这边建议，要是打不过就加入吧。我刚准备和傅双证明我俩微信聊天数确实不超过15句，结果这时万出空就打来电话：拜托，我真的会谢的好吧，总之先接了电话再说吧。结果这时门外再次传来敲门声，显然傅双此刻还没消气。既然私生饭主动撞枪口，那傅双也不打算再客气。结果门外却传来队长的声音，原来是经纪人何杰已经知道了事情起因，特意派队长和傅双交换房间来了，刚好看到我在打电话，于是好奇询问傅双。结果傅双直接来了句：她老公这么大声，是不是生怕万出空听不见啊？我只好匆忙将电话挂断，然后再次苦口婆心的解释：我们只是朋友。难道你们都没有朋友吗？可你之前还说和万出空不熟。哦，我懂了，这个不熟通用于所有地下恋情的情侣，也就是说如果不相信出其不意是真的，那就基本可以和互联网永别了。次日一早，在返程的车上，苏勉超发给我一个出其不意的混剪视频，据说还是万出空和我领衔主演的。怀着好奇的心理，我点开了链接，映入眼帘的便是身穿机甲中的我，还有在废土中哭泣的万出空。不得不说真的强，居然能把毫不相干的两个人剪在一个画面。这时经纪人何姐在车内提醒我：待会儿要是有记者问私生饭到酒店的事，千万不要回应。傅双听后立马不乐意了：凭什么啊？别人都欺负到家门口了，我说一下都不行吗？你现在是公众人物，更应该知道什么话该说，什么话不该说，不能意气用事。学学你奇迹哥，外面闹翻天了，他也一声不吭，比谁都 love and peace。 那是因为就算我说了也没人在乎。之前有次户外拍摄我落单了，就遇上了，可是没人会当我的私生，一般我都是附带的那个。闻言大家也是沉默。何姐这时安慰道：也挺好的，还是要理智追星嘛。对了，关于你和万出空，公司不限制你交友，放宽心就好，就是提醒你一句，小心点总是好的。咦，小心什么呢？何姐若有所思的想了想：你俩在网上这么火，总要注意一下，别爆出什么不好的事嘛。然而单纯的我还在追问：这能有什么不好的事？那什么深夜出入酒店之类的。那你原来何姐竟然也是出其不意的超话粉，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为什么都觉得我俩有一腿？这纯纯是造谣啊，难道就是被撩不自知吗？咱就说万出空也太会了吧，可惜就是我家宝贝跟他完全不在一个频道。万出空牌逗猫棒，谁用谁说好。我万万没想到经纪人何姐竟然也是出其不意的超话粉，这搞得我也是不禁一度怀疑起人生。好在小伙伴们陆续下了车，何姐为了傅双的安全决定下车陪同。结果万出空这时就打来电话，幸好其他人都已经下车了，才避免了不必要的尴尬。你最近有时间吗？我周末去你家找你。咦，你怎么知道我这周末回来？万出空表示后援发了行程，我只好将地址发给他，然后挂断电话。但事后却越想越不对劲，万出空为什么会关注我的后援会呢？还看了我的行程表，毕竟大明星周日要来家里，所以我在周日当天将屋内里里外外打扫一番，看着一尘不染的房间，我心情也是格外美丽。距离万出空来家还早，还是歇一会吸吸猫吧。结果却不小心累得睡着了，直到万出空打来电话，我这才迷迷糊糊醒来。听到万出空说已经到楼下，我也是连忙出去迎接。今天的万出空也是格外的帅。对不起，有点是耽误了，是不是太晚了？没事啦，你吃饭了吗？万出空表示已经吃过了，可是我还没有吃。刚进了电梯后，万出空满脸歉意的看向我：真的抱歉，今天突然有事。没事啦，其实如果你很忙的话，改天见面也可以的。可你下半个月的行程很满，而且我想见你了。谁知我这时却傻呵呵说道：是因为新戏马上开拍了？好家伙，这给万出空瞬间整无语了，而我对此却毫不知情。当到家后，万出空看着一尘不染的房间，也知道我应该特意打扫过。你今天怎么不戴眼镜了？今天没有戴，那是为了见我才没戴的吗？哎，这么说好像也没什么不对，但是如果承认了，感觉就会很奇怪。说起来是我有求于你，还让你等这么久，你真的不生气吗？为什么要生气？你工作忙吗？而且我也没有特意的。
结果说着说着，我肚子就不争气的叫了起来。你这是没吃饭？鉴于万初空已经吃过了，于是我拿瓶饮料递给他，自己选择来到厨房煮面。万初空则是站在一旁默默的看着。奇迹，能问你为什么想做男团吗？刚开始我也是一愣，随后想到万初空此次来是取材的，于是便回答说，最开始是朋友想，他拉着我一起。那你自己呢？你自己想当偶像吗？这个问题属实给我弄不会。结果就在这时，万初空体贴的上前帮我弄了弄围裙。你围裙带子刚刚散开了，我帮你系上了。等面做好后，我还是选择客气的让了一下。结果万初空表示，那你要分一半给我吗？听到这话，我眼泪都快下来了。那我再拿个碗。万初空这时笑着说道，我是开玩笑的。接着便静静看着我吃起面来。奇迹的生活很朴素，如果我想找那种典型的爱豆参考，似乎找错人了。但我仍然庆幸今天选择来见他。那好吃的奶油布丁外加这么可爱的猫咪，就问你心动不心动吧。反正我们家万初空是被奇迹小可爱彻底萌到了。当得知万初空准备来我家做新戏参考后，我立马在家来了一次大扫除，但由于忙得太累，结果连晚饭都忘了吃，导致关键时刻肚子就不争气的叫了出来。没办法，我只好自己煮了面，但被万初空盯着吃也不是办法，所以我决定把奶油布丁给他吃。但万初空却笑笑并未说话，我只好变身奇迹喵喵，你真的不吃吗？这个很好吃的。万初空果然被我的表情给萌到了，那我就不客气了。对了，可以问问你房间那个大枕头是？啊，你是说那个抱枕吧？那是我老婆。万初空可谓听的是一头雾水。你老婆长得很可爱。当吃过晚饭后，我和万初空来到客厅看电视，结果这时万初空的手机响了起来，本以为他会出去接，谁知他竟然直接当着我面接了起来。我只好假装看电视，实则偷偷听八卦，听声音好像是个女的，会不会是和万初空谈恋爱的女爱豆？但他俩貌似在电话里头吵了起来，好奇心爆棚的我只好向他身边蹭了蹭。当万初空挂断电话后，才发现我都快贴他身上了。那个，你们是在吵架吗？其实情侣吵架是常事，放心，我不会和别人说的。好，那就拜托你了，千万别让别人知道我和我妈在电话里吵起来了。那既然是万初空的妈妈，我又误会了，太丢人了。万初空表示误会了也正常，毕竟我家的情况你都不清楚。说到这里，万初空面露伤心，见状我连忙说道，其实还是知道一些的，我百度了。那你说说都看到了什么？你改过名字，这一点万初空并没有否认。除此之外呢，还有看到其他的吗？说到这里我犹豫了，其他的事情我不知道该如何开口。记得刚演完禅时的殷山活泼又自信，而且还信心满满的表示自己将来要当影帝。之后戏越接越多，他至此却拒绝一切采访。当时所有人都说他飘了，只知道接烂片赚快钱，但没有人知道他背后的人渣父亲。所以他当时突然转学应该也跟这些事有关。而且粉丝说万初空之所以改名，是因为初空是新生的意思，预示着迎来全新的生活。万初空解释说，初空只是一月的意思，因为我生日是一月一。看来你是真的去查了，那我的黑历史你也都知道了。见状我连连摇头，你要是不想提可以不提的。万初空这时却笑着说道，其实也没什么的，不过你就不好奇我当时为什么不对外求救吗？初空简直是太会了，把奇迹小宝贝聊的是一愣一愣的，不愧是钓猫猫高手，深知要主动经常靠近小猫，不然小猫可能就生分了。在经过一番深入交流后，万初空也是渐渐袒露心声，包括那些闭口不提的黑历史。本来少年时的万初空只要随便找个记者说出去，都可以让那个人渣父亲吃不了兜着走，可是年少成名既给他带来了荣誉，也同时堵住了他的嘴巴。听到这里我突然明白了，因为要把痛苦展示给世人，就要迎接大众评判的目光，他有他自己的骄傲，所以当时不愿意对外求救。这时万初空将手慢慢伸向我，所以你能懂吗？我表示其实可以理解，但为什么要捏我的脸捏？奇迹的性格太单纯了，所以他才能懂一个十几岁少年的怯懦和天真，而成熟世故的人只会选择批判。见万初空表情有些难过，我突然想到一个好主意，紧接着我便在抽屉里一阵翻找，然后拿出两个游戏手柄，给我们一起玩游戏吧。万初空也是再次被我的小表情给萌到了，于是向来不打游戏的他这次竟然毫不犹豫地答应我。我表示这个游戏我很厉害，你跟着我就行。结果就是不擅长打游戏的万初空频频被妖怪抓，然而每当我看向他时，他便微笑着对我说道，等你救我。就这样我们不知不觉玩到了天黑，万初空表示时候不早了，该回去了，而我也是起身准备送走他。当电梯门打开的那一刻，我突然想起来，好像今天万初空只问了我几个问题，剩下的时间都陪我玩游戏了。谁知万初空却意味深长地说道，不用在意，比起这个我对你本身更加好奇。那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但万初空却没留解释的机会，独留我一人在电梯门口发呆。这边当万初空进了电梯，才发现电话已经被经纪人打爆了，无奈他只好回拨了过去。只听电话那头顿时如滔滔江水绵绵不休般袭来，万初空听的脑袋瓜都快炸了，索性直接选择无视，不听不听，王八念经。之后又过了两天，我们舞团开始练习新专辑的舞蹈，这一天下来属实给我累得不轻，现在的我只想回家洗个澡。至于晚上吃什么，还是路上再慢慢想吧。这边我刚上车准备回家，就看到万初空给我发来了消息，哇，原来是七七，好多张，好可爱的说，七七好像长大了一点了，
万初空这时发消息问我是否还在练习室，我则回答说刚出来准备找地方吃饭先。谁知万初空这时竟然说他也没吃。等一下，这种情况是不是要邀请对方吃饭？既然两个人都没吃饭的话，好像是有这种说法来着。一看眼前这个男人叫万初空，他此时可能已经想好了待会儿怎么把奇迹猫猫摁在楼梯间狂作了，现在就连定情信物都有了，猫猫根本就把持不住的好吧。由于万初空的一句他也没吃，搞得我顿时纠结了起来，不邀请会不会很不礼貌？可万一他没这个意思怎么办？到底怎么办？我该怎么回他呢？算了，不纠结了，他肯定只是随口一说，所以现在要做的就是同情他。是没有饭吗？那好可怜呀。好家伙，不愧是话题终结者。万初空硬是愣了半天才回复一句，谢谢你可怜，但我就不能和你一起吃个饭吗？妈耶，原来他真的是想和我一起吃饭啊。接下来我们便在西河小区的西门街边碰了面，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感觉万初空今天的穿搭又帅了不少。万初空表示今天带我去人少的地方吃，我也是欣然接受，然后便默默地跟在万初空的身后。接着我们一路来到了美食广场，扑面而来的饭香味令我属实陶醉，但万初空却并没有停下来的打算，他到底要带我去哪儿？总不能把我拐跑了吧。对了，一直到下个月你都会这么忙吗？我回答说差不多，毕竟干咱们这一行的都一样。万初空却不理解了，哪里一样了？哎，因为你拍戏也要记台词，激动进入角色情绪。结果没等我说完，万初空就打断我的话，你看过我演的电视剧，这不妥妥的送命题吗？我表示只看过他演的电影。万初空却追问道，哪一部？我只好超级小声的说出蚕食。怎么还会追问的呀？感觉可能要被灭口了，我为什么要说看过电影啊？万初空这时却说他没听清，要我重新再说一遍。算了，反正横竖都是意思。我索性大声的将蚕食说出，可谁知万初空却异常的平静。那是很久以前的了，不能算。不是说蚕食是雷区吗？他也没有爆炸呀。你又没说错，为什么不敢看我？可能因为你太高了让我有压力。那我可以低下来一点。对了，你今天有戴美容吗？哇，好近，他长得可真好看。好看的人就连脸上的痣都像顶级痣。万初空这时却让我转头，原来是到地方了。老板娘也是热情出来迎接。呀，莎儿来了。咦，老板娘叫她莎儿，应该是阴山的山吧。万初空这时也发现我在偷偷看她。看什么呢？哎呀，这简直不要太尴尬。对不起，我不该看你。万初空却笑着说道，我也没说不能看啊，包厢在这边。刚进了包厢后，万初空主动和我解释，这里的老板娘是他母亲的朋友，所以知道他的名字。不一会儿热气腾腾的饭菜便上来了。哇，这看着也太有食欲了吧。本就饥肠辘辘的我直接拿起碗筷便要开灶，结果刚进嘴我就后悔了。话说这菜也太烫了吧，我吐舌头的这一幕刚好被对面的万初空看到，舌头都烫红了，是毛舌头。万初空这时似乎想到什么一般，起身去便利店给我买了牛奶和布丁。便利店没有你家那种猫爪布丁，下次再不给你。这属实出乎我的意外，万初空今天意外的很体贴。谁知万初空这时看着手拿布丁的我，突然开口道，这算不算我们的定情信物？长语让他想起两人第一次约会的那天，只不过这次再没人把伞遮在他头顶。但就在这时奇迹猫猫出现了，笨蛋也不知道换个地方吧，因为站在这里你就能第一眼看到我了。那这伞就送给你了，算不算我们的定情信物？当然算，相互交换过后我们就算私定终身了。我万万没想到身为影帝的万初空平常竟然也会关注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要不咱还是别看了吧。为什么不能看？里面有一半不是我的名字吗？好家伙，难道你会看每一个有你名字的超话吗？那倒不会。万初空此刻一边给我夹菜一边说道，一开始是有人跟我说我和你的 CP 很火，问我到底认不认识你，因为好奇我就在网上搜了一下啊，原来是这样啊。这时万初空指了指嘴边，示意我这里沾了饭渍。但最开始不该先知道对方是谁吗？而我羞涩的擦了擦嘴角，因为我本身就知道你是谁。秉承着爱豆只吃七分饱的素养，我决定先不吃了。万初空见我不吃了，于是也说自己吃饱了，那饭钱我微信转你可以吗？不用，这顿算我请你的，你要是实在介意下次可以请回来，这我自然是不会拒绝的。奇迹，你家里人支持你进娱乐圈吗？哎，无所谓支不支持吧，我爸妈对我没什么要求。那你呢？然而当我问出这句话立马就后悔了。万初空也是注意到了我的表情变化。我什么？没什么。那为什么突然不问了？只是突然想到你走到今天获得的成就本身就是一种遗憾。万初空明显被我的一番话感动到，这时我站起来提议，我想散散不消的时要一起吗？万初空也是欣然接受，接着我俩便在无人的路灯底下散起了步。万初空这时开口询问，奇迹，在没有遇见之前你觉得我是个怎样的人？当然是个好人呀。这不能算回答啊？为什么？温和好相处有礼貌，你的粉丝都这么夸你了呀。那是面对采访，你对着镜头不会笑吗？这样说的话也对哦，但现在我确实知道了呀，你真的是个好人。果然是话题终结者，万初空实在是想不明白自己为什么会被发两次好人卡。真的，打游戏和看漫画其实你都不喜欢对吧？那万一我是装的呢？而我则表示就算是装的，可你也跟我玩游戏了，所以是装的也没关系。都说好脾气的人最容易吃亏，想到这里万初空深情地望了望我，那你要一直这么看待我，对我的印象今后你不要变差呀。对我磕的 CP 都是正主往我嘴里塞糖，你以为这是假糖？不，这次是真的，而且味道还有点甜哦。不愧是影帝万初空，谈吐间便把奇迹猫猫迷得不要不要的。记得在一年前
万初空捡到一只流浪猫，取名七七，但当时家人都不太理解他的这种行为，因为当时的万初空并不喜欢猫，但万初空却唯独坚信七七是不一样的，包括身边朋友也是建议丢掉他，但万初空却没有放弃，而是细心将其照料。被丢弃的小猫太可怜了，还好当时捡了回来，也还好那天聚会的我有送你回家。那天一起吃饭后，接连几天我和万初空都很忙，也几乎没有在手机上聊天，但听说今天的晚会他也会来这边。当我们彩排结束后，口干舌燥的我决定下去找点水喝，这时我发现舞台下面放着一箱水，想着应该是工作人员准备的，拿一瓶应该没关系。结果就在这时，万初空突然出现在我面前，你在这儿干什么呢？哇，他竟然真的来了呀。我表示自己口渴，所以过来拿点水喝。谁知万初空此刻却说道，你确定这水能喝吗？哎，这难道不可以的吗？万初空这时将他的水递了过来，别喝我的吧。由于马上该回去排练，来不及多想和我，说了句谢谢便接了过去。陈胜豪好性的透了，你欺负人家干嘛？水放那儿本来就是给人喝的，非让人家跟你喝一瓶。我不是说了我们两个初中就认识，我是为他才回国的。一边说着一边看向舞台上的舞台，而我也是拿着万初空的水喝了起来，结果没喝几口竟然就空了。可是我还没喝够，那边的水真的不能喝吗？就在此刻，万初空大声喊到我的名字，接着向我抛出一瓶新的矿泉水，刚好被我精准的接住。而我也是在台上对万初空表示感谢。好友陈胜航此刻都懵了，我就是随口开个玩笑，你俩不会真成了吧？网上粉丝玩归玩，闹归闹，但你俩要是真认识，那意义可就不一样了。谁知万初空这时却淡定地对他说道，已经晚了，大哥，你俩不会真搞上了吧？你妈难道不管你了？与此同时，在舞台上的我也同样陷入了尴尬，因为大家都看见了万初空刚才给我送水的行为。这边我也是心不在焉地撞上了另一位同伴，正是我们队内真正的大热 CP 秋高气霜组合。傅霜这时也是打趣道，我说秋意，你怎么不给我也递个水，一点都不体贴。好家伙，我此刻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那你们秋高气霜 CP 粉不得磕晕了？但傅霜却说道，他们的 CP 超话马上要被出其不意赶超了。那你这是为什么？这时傅霜指了指台下的战姐，你们刚刚默契十足的抛接水动作可全都被战姐记录下来了，不得不说他们真的是好敬业。然而就在这时，舞台播报下面开始歌曲类节目彩排，第一首演唱者万初空，曲目春野。不是吧，万初空他居然还会唱歌？初空你怎么这么会聊啊？这一步步偷猫的影帝，还有这一步步沦陷的奇迹猫猫，咱就说你俩什么时候官宣吧。不得不说上帝在某些方面确实是公平的，就比如有着绝美容貌的影帝万初空，实际天生竟然是个五音不全。此刻别说台下的我了，就连万初空的粉丝们都听不下去了，果然是隔行如隔山。这边当晚会结束后，经纪人何姐发现我和傅霜都不在，于是便打算让队长去找我俩，结果队长这边刚走出门就碰到了正在热聊的我和万初空，而我这时也注意到了准备偷偷溜走的队长。队长此刻也是非常识相，你们好呀，要准备回去了，何姐让我出来找傅霜，你们继续聊，再见。哎，不对啊，那我呢？万初空提议待会儿要一起走吗？那你方便吗？不是住在同一个地方吗？有什么不方便的？而我则表示要先回去问问何姐，结果刚转身就看到了鬼鬼祟祟的傅霜和队长。你俩等等我，我和你们一块儿回去。万初空这时走到我旁边，并且介绍起了自己，你们好，我是奇迹的朋友。对于万初空，他俩自然是熟悉到不能再熟悉了。万初空此刻对我挥了挥手，表示一会再联系。当万初空走后，傅霜惊慌失措的将手搭在我的肩膀上，奇迹哥，你老公气场好强大呀。而我貌似也对老公二字逐渐免疫，那是你做贼心虚好吧。傅霜见我这次竟然没有反驳，于是继续说道，哥你听说过没，朋友到恋人的距离有时候只是那么一层窗户纸，切，就根本没有窗户好吧。这边当我和傅霜回来后，我也是和何姐交代，待会儿我可能会搭万初空的便车一起回去。何姐显然有些惊讶，你们什么时候这么熟了？不过这样也好。接着何姐又对我做了一个意味深长的表情，那晚上注意安全哦。于是接下来等到了外面后，我特意将自己捂得严严实实，万初空却早早在外等候多时，而这也是我第一次坐在万初空的副驾，还是稍微有些紧张的，就连安全带此刻都系不上。万初空也是看到我手忙脚乱的样子，于是问道，需要帮忙吗？我表示自己可以的，接着经过九牛二虎之力，终于是给他扣进去了。万初空此刻看了看我，你这么喜欢戴帽子？不是，我怕被认出来忘戴口罩了，实际上则是绳子有点难解，那我帮你吧。接着伸出手便要帮我，你手指的温度有点烫。我此刻更是紧张的有些语无伦次，那是我太热了，忘了说了，你嘴巴上的口红晕开了。没事，应该是刚才解帽绳不小心蹭到了。谁知这时万初空却将手伸了过来，接着主动帮我擦掉口红晕。哎，这真的是朋友之间可以做的吗？猫咪的话一只就够了，像这样又宠又专一的老公哪里去找？奇迹猫猫你可要把握住哦。谁能想到平时高冷酷拽的影帝万初空竟然会主动伸手帮我擦掉口红晕，这真的只是普通朋友之间的友谊吗？我俩一时间陷入了尴尬的场景，他帮我擦掉口红难道只是因为我们是朋友这么简单？车内此刻静得出奇，我决定主动找点话题。那什么，我刚才有听你唱歌。万初空却笑着表示都是为了生活。而我这时瞄了一眼他身上的着装，高端定制的西装外加名牌手表，看起来完全不像缺钱的样子。万初空似乎看出来我在想什么一般，没等我发问就主动解释道，我家里有钱，但不代表我也有钱。对了，我想问，我唱歌很难听吗？面对这种问题
实话是绝对不能说的，我只能表示这是我第一次现场听，有点震撼。万初空却夸我唱歌很好听，起码比他唱歌好听得多。大哥，术业有专攻，起码我好歹是男团出身啊。并且我介绍说，我们有专门的声乐课，唱成我这样是很容易的。对了，我们团今天的表演你没有看吗？万初空却说他看了，而且还知道我一开场就来了个下腰。你的腰很软啊，柔韧性也很好。哇，他这话太容易让人想歪了，都怪苏勉超。之前他总是和我说，我和万初空就是天作之合，天胜你。一想到这里，我恨不得原地炸毛。万初空此刻看到我的小表情，当时台上六个人，我只认识奇迹，也只会看着他，就像养猫一样，一只就足够了。对了，奇迹，你会看网上的评论吗？就是别人对你和你作品的评价。哎，他为什么突然问这个呢？我表示几乎很少看，刚出道的时候可能会看看，但后来慢慢就变少了。算了，不提这个了。你之前要说演的那个角色，现在有思路了吗？已经有大概想法了。听到万初空这么说，我也就放心了。那就好，有需要我的地方可以随时说。他还真是个会对熟人袒露肚皮的小猫。想到这里，万初空忍不住摸了摸我的脑壳，并表示感谢。我被他这么一撩，脸角顿时升起一抹红晕。万初空他会摸我的脑袋，捏我的脸，还帮我擦掉口红，这样亲密的举动，队友们只有在 CP 营业时才会做。可现在并不是在台前，他或许是不一样的。这些是不掺杂任何利益，纯粹朋友间的亲密。如果可以的话，我想珍惜来自他的亲密。哇塞，万初空为了保护奇迹猫猫，竟然以一己之力怒怼私生饭，这威武霸气的样子简直是男友力爆棚啊。看来养只性格温顺且不会咬人的猫也不是什么省心的事啊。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正当我沉浸在美好幻想的时候，就发现我们的车已经被跟踪了，而且已经跟了我们好几个路口了。万初空此刻也是发现了异常，于是决定先绕一下，看能不能甩开了。我这时也意识到他们可能是找我麻烦了，于是更加愧疚了。万初空这时猛踩油门，那可不一定，万一是追我的怎么办？但我心里清楚的明白，他这么说完全是在安慰我，还是停车吧，这样太危险了，我下去跟他们说一下。但万初空此刻却像做了某种决定一样，直接将车拐进一条巷子，并且将车停了下来。而我也是借机深呼吸，并且不断给自己加油打气，结果却发现我这边的车门根本打不开。万初空这时解开安全带，并要求我在车上等他，接着便自己一人独自走下车，留我一人在车内不知所措。该不会闹出什么社会新闻吧？万初空敲了敲后面停下的车辆，难道你们是等着我砸开吗？果然这时车窗缓缓摇下，正是上次在酒店扰乱的私生饭。你谁啊？能不能把奇迹叫过来？别跟了，奇迹根本不在车上。然而这样的说辞并不能让他们相信。大哥，你是奇迹的谁啊？管这么多。万初空也是渐渐失去耐心，真不知道我是谁，再说一遍别跟了，我耐心是有限的。然而对面明显不是吃素的人，非要见到奇迹才肯善罢甘休。万初空见他们软硬不吃，于是掏出手机，既然你们这么闲，那就等警察和我的律师来了说个够吧。果然还是这招好使，对方见状也是连忙驱车离开。万初空则是趁机拍下车牌号，并且发给他的经纪人，要求这边处理一下。而我此刻急得恨不得脸都贴在车玻璃上。万初空他怎么还没回来啊？结果就在这时，只见男神朝我缓缓走来。搞定了。哎，他们没有对你说什么不好的话吧？什么是不好的话？那些不好的话他们对你说过吗？这个吗也不算吧。你听过什么叫顺带骂骂吗？顺带什么鬼？就是虽然会骂我，但也只是随便骂骂，不是认真的。我也只是随便听听，我不当真的。万初空听后心疼的看向我，看来养只性格温顺且不会咬人的猫也不是什么省心的事啊。小伙伴们大家好啊，淘淘看完后觉得不过瘾怎么办呢？别忘了我们还有奇迹喵喵呢。还记得当初万初空为了奇迹喵喵竟然以一己之力怒怼私生饭，咱就说这男友力简直不要太爆棚。几根车事件之后，我便为了新专辑的 MV 拍摄到处乱飞，可谓是忙得不可开交。如今难得有休息的时间，我便找了个角落默默刷起了朋友圈，其中一条动态顿时引起了我的注意。原来万初空要上新剧了，还是点个小赞支持一下吧。结果就因为我这一个小小的操作，顿时引来一众娱乐记者的采访八卦，而且还要给我分享我和万初空的同人文，这我自然是拒绝的，毕竟这些故事有一半都是我的名字。结果反而正中对方下怀，唉，我就不该回他了。这时傅霜看我情绪有些低沉，于是凑过来安慰我道，你不要太伤心，营销号吗？但我完全没懂他的意思，你在说什么啊？还有歌夫是神？这时我猛地恍然大悟，新剧加时下蕊的绯闻，那不就是万初空吗？傅霜则是笑我天真的有些可爱，但现在我和万初空究竟算什么关系？朋友吗？可是朋友会摸嘴唇摸头发，会在被跟车后率先出去帮我说话吗？傅霜此刻一本正经地对我说道，哥，你千万别消沉，你要相信自己是永远的正宫，而那个石夏蕊不过是外面的野花吧。与此同时，在万初空的家中，好友陈胜航同样看到这条重磅新闻，于是追问万初空他俩到底是什么关系，但万初空显然不想在这个问题上过多计较，于是假装朋友有约准备穿衣服出去。陈胜航人都懵了，你除了我以外哪儿还有朋友啊？而我此刻正对着没有没盐绿色健康的蔬菜泛起了愁，因为我已经连续吃了三天了。刚好这时万初空就给我发来短信问我要不要出去吃，是我自然是非常愿意的。
接着我便出现在万出空的车上。万出空也是提议这次去暗口，有家餐厅还挺不错的。我表示只要不是青菜和白粥都行。于是我们便来到了暗口。话说我好久没有这么放松了，好舒服的海风，我更是开心的蹦跶了起来，还想往哪走，别往前了，该向右转了。呀，他刚才为什么不提醒我？他是故意的吧？但是话说万出空就连背影都是那么的好看，结果由于看得太入迷，不小心和他撞到了一起。我连忙道歉，万出空却丝毫没有在意这些。你刚刚在做什么啊？这总不能说我在看着你发呆吧？就在我犹豫到底要怎么回答这个问题时，万出空伸手轻轻抚上我的脸颊，然后一脸深情地望向我。奇迹，你在想什么？所以你们到底准备什么时候表白呢？万出空，你到底行不行啊？这眼神明显都快拉丝了，还能装作无动于衷。这要是换成隔壁的话，估计那得一亲一个不吱声。言归正传，虽说我俩此刻的状态像极了热恋时的小情侣，本以为男神接下来会和我做点什么，谁料人家比忍者萧燕还能忍，转身进餐厅点餐去了。如今的我在面对万出空时依然表现得有些拘谨。奇迹，你在担心被注意到或者拍到吗？对，因为会被传出不好的事情。万出空这个榆木脑袋怎么会懂人家的小心思呢？不过听他那么一问，我脑海中顿时涌现出一些不好的记忆。谁知对方还没等我开口，就率先替我说了出来。比如你初中就注意到了我，偷偷暗恋我很多年，还把我所有的杂志都收集起来。闻言我和后面的服务生全都惊呆了，端菜的服务生明显都快憋不住笑意。万出空却不以为然，继续说着，你终于成功出道那天在后台给我打电话，哭着说你喜欢我，结果电话是陈胜房间，我根本没有听到你表白。听到这里我小脸羞得通红，你不要再逛那个超话了，为什么不能看了？所以你准备什么时候跟我表白？我小声哼了一声，等我把你的杂志都集齐了再说吧。万出空听到此话微微一愣，所以你真的收集了？呀，简直羞死人了。我连忙慌张地解释道，我才没有收集那个，我只是初中的时候听过你的名字。妈耶，怎么感觉越解释越说不清了呢？他不会是在故意欺负我？但当我看到万出空一脸真诚的表情，又觉得自己是想多了。不过刚刚那些话倒是让我想起了初中的时候，那是我第一次遇见万出空，当时我练舞崴了脚，没赶上上课铃，但也因此意外遇到了他。虽然那天我什么都没有对他说，更不好意思让他扶我。万出空这时却叫了叫我，把我的思绪拉回现实。奇迹，菜都上齐了尝尝看。我欣然同意，曾经离我那么远的人如今就在我眼前。一记猫猫三分醉，美到老公直流泪。今天又是套路满满的一天，看得出来现在的万出空正在一步一步套住奇迹猫猫呢。但喝醉的小猫那么可爱，怎么可以这样逗喝醉的小猫咪呢？当三杯红酒下肚后，我渐渐感觉有些飘飘欲仙。好喝，菜也很好吃。万出空试探性地问我需不需要再喝一点，我也是连忙表示不用了，我喝不了这么多，抱歉，我还以为你很能喝的。哼，你这是挑衅吧？肯定是的。万出空此刻继续挑逗道，那你喝醉了吗？没有，我酒量差得很。这时万出空伸出手指，那这是几？别晃了，也不至于有那么差吧。你今天还要回公司吗？万出空表示今天没有别的安排，就不回去了。一边说一边把账单给结了。说好这次我来的，怎么能总是让你请客呢？下次吧，我之前有部戏在这家店取景，老板给我终身免单了。哎，做演员还能有这种福利吗？好厉害，这么好吃的店竟然还能终身免单。万出空这时说道，既然回不去的话，那要在这附近转一圈吗？我们俩走在一起很显眼，还有可能会被认出来，可咱俩到底是什么关系？等等，这种瞒着所有人搞地下恋情的既视感是怎么回事？想到这里，我索性借着酒精站了起来，反正都已经认识了，被人发现也是迟早的事，我们就是哥俩好的兄弟情，才没有地下恋。走吧，现在就出去。面对强势的我，一时间也是给男神惹会了。不过以防万一，你还是戴上帽子吧。接下来我们回到了，我则借着微微的海风醒酒。这时我突然看到旁边有卖甜品的，然后身为吃货的我立马就不淡定了。哥哥哥哥，我想吃那个，想吃的话那就走呗。于是我立马冲向甜品摊，老板两份椰子冻，此刻我开心的就像个孩子，给你一份，这个很好吃的，咱就说你爱豆的素养了。切，管他那么多，吃完再说了。万出空也是贴心的帮我擦了擦嘴角，怎么这么不小心都吃到嘴边了。而我此刻酒精还没过去，所以也没感觉有什么不对了。你别说，味道还真不错。接着万出空来到卖玩具的小摊，买了个发光的小球。哎，是给弟弟买的吗？当然不是，他玩具很多，而且也不会玩这种东西。那难道是给七七买的吗？万出空却意味深长的看着手中的小球，不知道，反正我买了，如果你喜欢也可以送给你，就当做我给你的定情信物。现在的万出空简直太会聊了，一有机会就想和老婆贴贴。但我们家奇迹猫猫这次貌似有点肢体恐惧症了。话说老谋深算的万出空这回又该如何应对呢？此刻万出空手拿礼物，一脸认真的对着我说道，那就当做给你的定情信物吧。那你他不会是认真的吧？但转念一想，肯定又是在逗我。于是我气鼓鼓的转身就要走，万出空却连忙搂住我，去哪儿啊？车在这边呢。没办法，我只好再次上他的嘴唇。万出空这时询问我下周末是否有安排，而我一边把玩着手中的小球，一边回答道，周日那应该是没有。万出空表示他周日也没有安排。哎，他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等等，难道他问我周末的安排是想邀请我到时候一起？正当我准备开口询问，就见万出空神情紧张地说道，有人跟车，好家伙，看来是我又连累他。车内也随之陷入了沉默，万出空却伸出手，然后轻轻地捏了捏我柔软的小脸蛋，
别瞎想，那车看起来有点眼熟，大概率是狗仔。听到此话，我也是放心了下来。那你今天在这边住吗？你这是在邀请我吗？很可惜，今天我要回自己那边的几何小区。我则是偷偷用手机查了一下地址。哇，那个小区好远。我担心的看向男神。那你怎么办？狗仔可能会蹲点吧，待会可能要在你家躲一会才能走，可以吗？这我自然是不会拒绝的。但当我们刚走到家门口，我忽然想起家里衣服还没有叠，沙发和床上都是。那个，你能不能在外面等我十分钟呢？万初空却说他可以帮我一起打扫，这我自然是不会同意，一头冲进房间收拾了起来。万初空在门外等了一会后，见门没关，于是也悄悄跟了进来。结果映入眼帘的便是我沙发上还未来得及收拾的衣服，于是万初空就在沙发上帮我耐心的整理起来。就当我手忙脚乱的整理完卧室后，刚准备起身去整理沙发上的衣物时，就发现男神已经帮我把衣物都整理好了。实测呀，我就应该先收拾沙发的。当收拾完后，我换了一套居家的衣服。话说你怎么突然就进来了？万初空说他不太习惯被关在外面，所以就自作主张的进来。抱歉，下次不会让你在外面等了。奇迹，你是不是喝醉了？好像是这样。本以为卸完妆能清醒一点，万初空这时却看向我。那你刚才为什么要和我说抱歉呢？我被男神这么一问，显然有些懵逼，再加上此刻他距离我越来越近，然后我的手就碰到了他的身体，我连忙慌乱地推开万初空。不好意思，这是做什么？我又不吃人。我想你应该不习惯被人主动和你肢体接触，所以我怕会碰到。万初空此刻是满脸的问号，为什么会这么认为呢？因为我们在饭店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我跟你握手，你抽开了。好家伙，那么久的事你怎么还记仇啊？正当我准备再次解释的时候，万初空却一把抓住我的手，然后主动把我的手放在他胸前。那我现在跟你说可以碰。心动呀？糟糕，眼神躲不掉。哇塞，奇迹猫猫竟然主动投怀送抱，这就是坠入爱河的小猫咪吗？简直不要太惹人爱。万初空，你可要好好把握这次机会啊。那我现在跟你说可以摸。万初空这突如其来的温柔也是彻底的击垮了我的心理防线，我此刻只想抱着他大哭一场。然而万初空看着眼含泪水的我，属实有些摸不着头脑。我则是借着酒劲一头扑进万初空的怀里，然后嗷嗷大哭起来。万初空看着眼泪汪汪的我，显然更加心疼了。这是怎么了？遇到了什么事情吗？我则是哽咽着说道，我太累了。就是累，又困又累的。好了好了，别揉了，对眼睛不好。然后万初空主动搂住我，摸着我的小脑袋安慰道，还想哭的话就用我的衣服擦，乖。半晌后，万初空看我情绪有些好转，好点了吗？累了就去睡会儿吧。谁知我听到这话，立马疯狂小猫摇头，接着再次扑到他的怀里。不可以，不可以休息，粉丝都等着呢。这是心动的感觉。万初空此刻只感觉心脏在扑通扑通的跳个不停。虽然他知道我应该是还没醒酒，但他依然不舍得放开我。在经过一番心理挣扎过后，万初空还是决定将我抱回床上，而我则是像小猫一样，不停的在万初空身上蹭来蹭去。再这么蹭下去的话，估计就危险了，还是赶紧把他抱回床上去吧。待到第二天一早，我一脸懵逼的从床上醒来。昨天发生了什么？完全没印象了，恍惚记得我好像摸了男神的胸。对了，手机里应该有线索，但我一看手机，完全找不到一丝线索。好想问问昨晚发生什么事，但又感觉太刻意了，就不该喝酒的。在那之后，又过了好几天，我都没有鼓起勇气问。就这样迎来了七夕。此刻我看着万初空给我发来的小猫视频，嘴角就开始不自觉的上扬。顾霜立马八卦的凑上前问道：“哥，你最近看手机越来越频繁了，是在和万初空聊天吗？”我刚想反驳，谁知经纪人这时也叫住了我：“奇迹，你跟我说实话，你和他现在到底是什么关系？”我此刻更懵了。哎，我俩就是朋友啊，好朋友。谁知经纪人莫名的叹了一口气：“哎，怎么偏偏在今天爆出那些照片呢？算了，你们先去彩排吧。”与此同时，在此七夕佳节，万初空却一个人在家里看着电视。大家是否都和心爱的人在一起呢？就在这时，电话响起：“祖宗，你怎么偏偏挑今天和绯闻对象出去吃饭啊？”微博发的那组照片是哪天的事？闻言，万初空也是刷了下微博，果然都是我俩线下约会的照片。万初空却毫不在乎，电话那头明显都要炸开了锅。但此刻万初空的注意力却只在一处，看着电视屏幕中闪闪发光的我。这时万初空的眼睛里闪过一股决心，我们两个难道是不能认识吗？